咳嗽、流鼻涕伤风、流鼻涕、感冒、咳嗽、支气管炎。对，是感冒吗？还是说是秋燥的问题啊？临床上面看到咳嗽啊，我都会问他说，第一个你有没有前面有没有发烧，就会让我去评估说他是不是有病毒或者是细菌的感染。如果说是一般的久咳或者是慢性鼻炎，他不会有这个问题。原因在于说他没有任何的外面的一个细菌跟病毒入侵到我们的呼吸。很多人说一咳嗽就吃枇杷膏，这是错的。你越吃枇杷膏，你的痰会越多。枇杷膏这种东西只有秋燥的咳嗽可以吃，木耳、海带、秋葵，像那种有黏液的一些食材，它对于我们的一个喉咙的支气管，它会有保护的现象。欢迎来到健康养成记，我是 Amber。秋天呢，季节变化就很容易咳嗽啊、流鼻涕啊、喉咙痛，但是有这些症状不一定都是感冒哦，因为秋燥也会引发这些问题。那我们要怎么样去预防跟保健我们的身体呢？今天请到的专家是周宗翰周医师，周医师您好。Hello， 大家好，我是周宗翰医师。周医师想请教一下，就是说我们怎么样区分，就是刚刚有这些什么咳嗽、流鼻涕啊、伤风、流鼻涕、感冒、咳嗽、支气管炎。对，是感冒吗？还是说是秋燥的问题啊？其实我们只要在临床上面看到咳嗽啊，我都会问他说，第一个你有没有前面有没有发烧？对，那有没有发烧就会让我去评估说他是不是有病毒或者是细菌的感染。因为刚开始我们的感冒只要有发烧，都是有细菌跟病毒入侵到我们的身体里面，那我们身体的免疫开始激活，产生发烧的问题。如果说是一般的久咳或者是慢性鼻炎，它不会有这个问题。原因在于说它没有任何的外面的一个细菌跟病毒入侵到我们的呼吸道，所以没有激活我们诱发我们的一个免疫活化的一个问题。那这个就是所谓的过敏。那这个发烧是好还是不好？绝对是好事。对啊，发烧发炎都是好事，都在帮你抵御外敌。那可是这样子的一个抵御外敌的过程，会让你很不舒服，会让你头晕、头痛、恶心，然后或者是全身无力、倦怠，然后全身寒。中药的在治疗发烧，其实在临床上面，我认为完全不输西医的退烧药。就是因为其实在不管是清冠一号，或者是我们常使用的麻杏石甘汤，或者是银翘散、桑菊饮这类型的一些用药，其实都可以有效的降低我们身体的核心温度，可是又不会降低我们的免疫的功能。所以吃了它会有一个共通的现象，它是有可能会产生腹泻的问题。太凉？不是。它要把我们身体的病毒跟细菌排出我们身体体外。对，发汗跟腹泻这个比较常见。排脏东西。对，我们会用什么样的方式？汗、吐跟下。可是汗法会比较常见，我们就等一下姜汤、桂枝汤。那如果说是下法，其实就是所谓的清冠，它用比较清热的药或者是凉血的药，把我们身体的病毒排出体外。所以它那时候就会有一个反应叫腹泻。就吃完为什么药会腹泻？故意的，就是要让你拉肚子。我突然想到，小时候呢，我们只要身体不太舒服，就是有一点点好像要发烧的样子的时候，我妈都会给我们吃黄连，然后吃完就马上吐。那个是另外一个比较残忍的方式，叫做吐法。这种部分来讲，现在的民众他不能接受。对，现在的人也不喜欢接受，因为另外一半吐法会有一个问题，就是它会灼伤我们的食道，所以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我们现在的医疗上面来讲的话，我会省略这一块。可是刚刚 Amber 讲的这个就是所谓的吐法。对啊，因为我知道我妈只要拿出黄连的时候，我们就要有心理准备，要准备吐了。对，那吐其实有没有效？超级有效，对，超有效，真的要很暴力的这个方式，这个就是吐法，你知道吗？就是稍微挖一挖，然后把该吐的吐出，好了。包含中暑也可以用吐法。我知道。我觉得这2个礼拜因为台风的关系，所以天气很热。但是呢，一到巴士里面，那个冷气又超级无敌强，所以我几乎是立刻马上，大概几秒钟之内，我就开始浑身不舒服，然后冒冷汗。那个其实叫做冲煞。冲煞，你知道什么叫冲煞吗？就是遇到鬼。环境啊，或者是温度、食物对你的身体产生的隔拒。对，这个很超常见的。然后可是西医他说，这个看不出问题来，再打个点滴这样子。可是其实这个要做什么？直接吐。对，就是挖，去挖。真的吗？真的啊，就好像我们在宿醉嘛，就是挖一挖就好了。所以你现在教我们一个方法，很想吐不出来的时候就是挖。对，然后再来就是灌水。灌水也有用。其实这一招也有点不知道该不该讲。这个直接灌温水。如果的话，我会灌温水。平常没喝那么多水，然后你突然喝那么多水，你会想吐嘛？冲煞跟我们的饮食会有关系。这个饮食可能这个东西可能食物腐败了。那我们自己不知道，这个是比较常见的。可是有些人他食物没有腐败，可能这个人 A 吃的这个食物没有问题，可是我吃的这个食物就有问题。这个对我来讲，这个食物就是冲煞。
再来就是环境，这个氛围，或者是这个气氛，或者是这个的湿度，对我的身体会产生不舒服的一个状况，这个也是冲煞。那有可能是磁场不合。那我不能说是不是有什么不好的东西跟着，而是在于说我们人对于环境的影响是很明确的。也就是我们到了一个环境，那这个环境可能太过于热，或者是太过于闷，你头就开始晕。那为什么你不会晕，我会晕？这个环境对我来讲是冲煞的。刚刚讲的这些上呼吸道的问题，可能是秋燥的问题，但是秋燥是不是就是等于是身体过敏？秋燥的部分来讲的话，很常都是过敏造成的。怎么样产生过敏？你前面有了细菌或病毒的一个感染，你没有好好的去治疗，它会诱发你身体的免疫的一个机能失常，所以才会产生过敏的问题。所以你在秋天的时候，喉咙特别容易感到干燥，会容易想咳，它会对所谓的慢性久咳。在 COVID 后的后遗症最常见的就是这个，像这种咳嗽比较干燥的咳嗽，你喝蜂蜜水都会改善。你要润喉，那我们常常听到什么擦枇杷润口膏，那这时候也是用在秋燥。因为很多人说一咳嗽就吃枇杷膏，这是错的。你越吃枇杷膏，你的痰会越多，因为它里面有非常多的糖。甜会生痰，痰会诱发我们的支气管敏感，你的咳嗽会更严重。那怎么办？这种东西只有秋燥的咳嗽可以吃。那再来就是你的喉咙过度使用，喉咙的过度使用也会导致咳嗽或支气管的一个发炎。就像老师或者是歌手，他常要保护喉咙，他要用什么保护喉咙？一定用润的东西，就是用润肺、化痰、止咳这类型的一些用药去调养，但就切记就是不要吃太多烤的、辣的、炸的，因为这类型的一个食物比较干燥，包含饼干啊，或者是腌制类的食物，会让我们的喉咙更加的干燥。那这时候你的秋燥引起的咳嗽就会更严重。秋燥要避免的话，就是刚刚医生提到这些东西不能吃，然后如果要让它比较顺的话，就是要吃刚刚您讲的什么蜂蜜啊之类的东西。对，要润的，像木耳、海带、秋葵，不要以为这些好像是固胃的，其实对喉咙也会有帮助。对，那黏黏吗？对，黏黏的，像那种有黏液的一些食材，它对于我们的一个喉咙的支气管，它会有保护的现象。我们喉咙太过于干燥，代表说我们身体的一个组织跟结缔组织是缺乏水分的。你要怎么样让它保水？绝对不是喝冰水。喝冰水只会让我们的咳嗽越来越严重，会让我们的一个喉咙越来越干燥。你只是接受过那个短暂的爽快感而已。再来就是过多的甜食，韩国饼干类，如果说在你喉咙干燥引起的一个咳嗽，它也会让我们的一个喉咙，我们台语叫个受卡，对，受卡。那这个部分还好，也会诱发咳嗽或支气管，因为咳嗽在我们身体它其实是一个保护机制。它为什么要有咳嗽这个现象？就是有东西在我们身体里面，我们必须要把我们身体排出去外面，所以才会产生这种就把气往外排的这个反应。那这种反应，第一个会让你就是觉得好像一直在咳嗽，就是会让你有所警觉。那第二个也让别人有所警觉，因为感觉是你生病了，那你咳嗽以后，别人会离你远一点。那我们怎么样在秋天之前，就是让自己就是不要在那个时候有过敏的状况发生的？这个可以事前预防吗？可以。其实，在夏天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治疗的方式，叫做三伏贴。三伏贴就是我们中医讲的所谓的冬病夏治。我们中医认为说，我们身体有很多的寒气、湿气，或者是身体的一些免疫的调节、机能失常，在冬天的时候，我们的支气管敏感族群会更严重。所以在夏天，我们会做一个叫做敷贴的疗法，透过我们一些药材，这个药材里面可能有麻黄、附子、细辛、白芥子、肉桂这些型的用药，然后把它磨粉，然后再用姜汁搓成像圆球，那贴在我们的穴道上面，肺的腧穴啊、肝的腧穴啊、肠胃的腧穴啊，去改善我们身体虚寒的问题。那贴大概2到3个小时，那回去的时候自己拔掉，这就是所谓的三伏贴疗程。那选的时间点一定要选1年之中最热的3天。那台湾呢，7月到9月都很热，所以我认为都可以贴。但是一定要贴3次就对了。没有啊，你可以贴个6次都没关系。那为什么会贴？就是我们跟我们节气会有关系，初伏、中伏跟末伏，在炎热的时候做敷贴效果会最好。为什么？它贴在我们的穴道上面来讲的话，透过我们的一个三伏贴的药，我们讲是药饼，药饼去刺激我们的穴道，把我们身体的一个寒气、湿气给排出。
这样子你在秋天或冬天就比较不会有过敏的问题。然后今年夏天来试试看。所以你可以来我诊所试。冬病夏治，三伏贴除了支气管的问题来讲，它可以治疗肠胃的问题，也可以治疗我最常用的就是妇科的问题。我常常把三伏贴贴在痛经、寒性痛经，贴在不孕症，贴在男性的功能障碍，然后贴在老人失智。所以它主要是加速血液循环吗？其中一个因素。第二个因素就是我要透过我们的一个药饼去改善纠正他的身体的一个体质。是不是因为在那个三伏贴的那段时间，因为是气血循环最好的时候，效果会最好？对，三伏贴它其实有些人他会有一点点灼伤的状况，我们要取得一个平衡，就是至少让它有一点点红，又不能太红。那这个红其实就是诱发它的免疫反应，然后它的免疫反应以后，就会整个身体的一个激活，所以它很多支气管问题会改善。那除了这个三伏贴之外，还有什么方法可以增加我们的免疫力呢？多去运动，其实运动其实绝对是有效的一个帮助，特别是我们主动的一个排汗。三伏贴的一个其中的目的要排我们的一个身体的寒跟湿，那运动也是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动作来做改善，来增加我们呼吸道的一个循环，其实对我们也会有帮助。还有一些研究说咖啡可以止咳化痰，但我觉得咖啡很燥。我认为咖啡喝完会心情好，可是比较不能止咳化痰，原因在于说我们的一个咖啡是偏温偏燥，那如果说你又加了奶跟糖，会让你的那个痰湿更严重，所以反而会诱发支气管的一个过敏。加上咖啡它是属于偏交感神经的兴奋剂，所以其实在兴奋的部分来讲，它可能会诱发我们支气管的收缩，你可能会更容易有想咳嗽的状况。但是有一个好处就是，大部分很多人是喝温咖啡或热咖啡，温热的咖啡对我们支气管其实舒缓，因为大家很爱吃冷的要加喝一点温的那种温饮，其实有助于舒缓。说如果我们想要让这个上呼吸道能够更健康的话，有说就是多做一些肺经络上面的伸展吗？那很多人会想要问说，按什么穴道会有帮助啊？其实我认为按穴道的一个效果不是这么的一个理想，原因在于说我们的一个穴道它是要透过针刺去刺激。举一个面口合谷收，合谷它是在这个位置，可是按下去会酸酸痒痒的。可是你真正要透过治疗合谷穴去改善我们的呼吸道问题，你要针刺到这边来，这么长哦？对的。所以你这样子的一个刺激才会有效，它会有感传，才可以改善内科的一个问题。那要不然针刺这样子的一个按揉只能改善酸痛。针灸能不能治疗内科疾病？100%可以。可是为什么你按揉不会有效？因为你刺激的方式错误。但是我们去给人家针灸的时候，其实它的也没有刺得很深啊。因为你们怕痛啊。是因为这样。是因为这样。所以照理说它应该要刺更深。中医也是有所谓的防御性跟保守性治疗，也就是第一个，如果说你真的要每一个都直达病所的话，患者会害怕，你知道吗？对啊，你要让患者一般的民众可以接受针灸，其中一个原因就是让他可以不要怕。可是你每一针都要直达病所，达到你所要的疗效，就必须要有所谓的感传，那个感传会有所谓的酸麻胀痛的一个症状。患者会怕那样子触电的感觉，所以我们现在针灸都在针灸保养，就对了。不能这样讲，应该是说他透过每一次的一个针灸，去堆叠它的疗效，而不是说我一次，对，而不是说我一次要让你好。可健保的一个不允许，第二个就是患者的身体不允许，所以我们到自费的就没有这个问题了，对不对？我不能这样讲，在这里我不能这样讲，就是说不是按穴道，那有什么比较好的方法可以？我们最直接的方式就是透过嗅吸跟熏蒸，像有些精油，还有比如说有乳香啊、薄荷啊、薰衣草啊这类型的精油，直接让你的鼻子畅通。那个精油不是一般的那种夜市买的那种烂精油，你要那种天然的精油，加有呼吸道过敏的一个孩童会有帮助，它也可以改善它过动的问题。好，那医生你可不可以最后再帮我们补充一下，就是说，所以在这个秋燥的时候，或是秋天的时候，我们要吃什么样子的东西会增加自己的一些免疫力？如果是秋燥，它喉咙是偏干，你就要多补充维他命、维生素，所以柑橘类的食物是有帮助的。那再讲，我前面有提到，像譬如说比较
有黏的木耳、海带、秋葵、地瓜叶，对于我们的一个黏膜或者是结缔组织的一个干燥，都能做有效的修复。那再来就是喝茶，喝茶我常会推荐桑叶茶，在秋天的时候喝桑叶茶，第一个它可以降血糖，第二个它可以保护我们的支气管。但是桑叶茶有个问题，它有一种草味，所以我都会加乌龙茶，就是会加红茶去平衡它那个草味，所以我会一次会加2到3种的茶叶，这是我自己个人啊，可能别人会觉得会很怪，所以为什么要加这些茶叶？这是实际原因就是它有些调和一下味道会比较 OK。那再来就是减少烤的、辣的、炸的，因为譬如说太多于干燥的食物，其实会诱发我们支气管的干，会导致咳嗽。那当然就辣的，不要常提的是麻辣锅。麻辣里面的譬如说什么青花椒啊，或者是香料，对我们身体是有辛温、发散、解表的效果，而且对于我们的支气管理论上是好的。可是坊间的一些麻辣锅，它加料，它加了一些它不该加的东西，像泡面的那种调味。对，这个相对来讲的话，第一个添加物。加工食品，那再来就是它里面的一个成分是不明的，所以就会诱发我们的一个支气管变得很敏感。生活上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吗？多喝水，秋天的时候你们水分摄取一定要充足，因为这时候开始我们的一个身体变得很干燥，那这时候多喝水绝对有助于我们的一个身体的一个水分代谢。那我们今天非常谢谢那个周医师讲了这么多，就是我们秋天来了嘛，大家赶快帮自己做一些保养，才不会什么过敏啊，或者是真的感冒的时候都可以用得上。好，今天非常谢谢周医师，谢谢您，谢谢，拜拜。